人脸作为门锁的钥匙可靠吗？高超的化妆术、极度相似的人脸，能够造成人脸识别机器的误判吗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为了保护我们人身和财产的安全，锁在5000年前被发明并沿用至今。但是，无论机械锁设计得多么精密，还是可以通过技术手段被打开。于是，密码锁、指纹识别锁等各种各样的新型门锁出现在了市场上。由于开锁方式容易被复制，它们的安全性也一直受到人们的质疑。那么，到底有没有一种锁，它的钥匙是唯一的，并且不可复制呢？面对这一情况，人脸识别锁诞生了。它只有唯一一把钥匙，那就是你本人的脸。但是，人脸作为门锁的钥匙真的可靠吗？人脸信息真的是唯一的开锁密码吗？它真的无法被复制吗？资讯上午好，是不是很有意思？你看你在这儿就没有反应，我刚才就试了没反应。对啊，所以说我是唯一的钥匙嘛。凭我的意识来说，你再高科技的东西，它一定有漏洞，对吧？你看我上学的时候，寝室里那么多柜子，我一把钥匙能开一堆柜子，更别说什么万能钥匙这一类的东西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我还得研究研究，是吧？不能简单就说它没有漏洞。在国内外电影中，我们经常能够见到摄像头自动追踪嫌疑人的镜头，人脸追踪的场景被演绎得神乎其神，人脸信息的唯一性在这里得到了体现。这一切是虚构还是现实？通过摄像头追踪嫌疑人，真的能够实现吗？2012年8月14日，公安部 A 级通缉犯周克华被击毙，震惊全国的苏香云系列持枪抢劫杀人案件成功告破。这起案件里，遍布大街小巷的摄像头所拍摄的录像资料，在搜索犯罪嫌疑人的过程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一位熟练的锁匠打开一把机械锁，仅仅需要几秒钟的时间。原理简单的机械锁渐渐无法满足我们对安全的需求，一些犯罪分子利用这一点，给人们的财产和生命安全带来极大隐患。那么，新型的人脸识别锁会不会也存在设计上的缺陷呢？人脸识别锁号称只有唯一一把钥匙，那就是主人本身。但是，如果这把钥匙出现了问题，主人容貌发生了改变，是否就意味着锁的失灵呢？我们将把宁远的面部信息输入数据库，经过化妆以后，再到人脸设备前进行识别，看识别机器还能否认得出它。宁远下午好，成功，这就没问题了。这次实验，宁远将通过化妆和易容来挑战人脸识别机器。改变容貌的宁远，人脸识别机器还会认出他吗？化妆师吕燕常年为剧组和艺人化妆，尤其擅长画古装人物。在听到我们的要求后，她显得信心十足。第一次，化妆师颠覆性的把宁远装扮成了一个女孩。3、2、1，啊哈哈！是不是很漂亮？我觉得真的一点就认不出来是你，你知道吗？这样的改变对宁远自己来说都难以接受。我们的识别门禁还能认出他吗？宁远宁可自毁形象，也要找出人脸识别机器的漏洞。实验场地已经准备完毕，矛与盾的对决即将上演。好了，准备好了啊！吕燕的化妆团队把宁远化妆成了一个女孩，戴上假发的宁远像是完全变了一个人。识别机器还能认出他吗？对，把这前刘海给露出来。对，你把手这样扶着点，哎，对，就这样，好。宁远下午好，别丢人了。你看，宁远下午好，你画成这样还是能认出来。宁远下午好。在人脸识别门禁前，化妆后的宁远被第一时间认了出来。完了，那这妆白化了。通过观察，我们可以发现，虽然他戴着假发，但是各个面部器官并没有被遮挡，
浓妆也没有改变这些主要面部器官的位置，识别条件依然成立，所以宁远被人脸识别机器很快认了出来。你不用小瞧这个，你就再化妆也行，你再换一个妆。这样，时间是把杀猪刀，画成一老头儿。我看画成一老头儿，他估计认不出来。我脸上褶子都已经堆到一块儿了。行，他肯定认不出来。还得依靠咱们的化妆团队哈。在经历了一次失败后，宁远和他的化妆团队明显谨慎了好多。这次他们要对宁远进行易容装扮，为了得到逼真的效果，宁远的假胡须竟然是用头发一根根粘上去的。好了，哎呦喂，宁爷爷，这真的，不过我觉得这妆特别适合他。来，你赶紧看一眼自己，你都已经开始配合动作了，看没？看没？真惨，我看看啊，真不错哎。哎呦，这下我不是你，哎，爷爷走，我觉得这会儿我心里都有点打鼓，到底能不能够通过呢？如此精细的易容，让一旁观看的孙迅不禁有些担忧。这一次恐怕超级识别机器要遇到难题了。我们看看能不能够。孙迅担心的事情果然发生了。虽然宁远站在了识别机器面前，可这一次人脸识别机器迟迟没有做出反应。正当宁远觉得自己要挑战成功的时候，令他失望的声音再次响起：“宁远下午好。”爷爷，宁远下午好。哎呀，又白化了，被识破了，一点成就感都没有。为什么这次识别过了这么长的时间才完成？是什么影响了系统的正常运行呢？仔细观察易容后的宁远，我们不难发现，宁远的假胡须呈片状紧密地覆盖在嘴唇周围。这直接将部分面部识别点挡住了。如果随机取点识别的时候无法取到被遮住的识别点，那么识别就无法完成，系统就会进行再次尝试，直到获取了足够的可用于识别的信息点，才可以确认被识别人员是否在数据库内。化妆团队的易容术还真是给超级识别机器带来了不小的麻烦。但无论如何，人脸识别机器还是成功认出了易容后的宁远。2次易容实验，宁远分别化妆成女孩和老人，识别机器都成功地认出了他。然而，他又产生了新的疑问：这么先进的设备，哎，就是没有你再化妆，还是能够把你识别出来。那现在是有个问题，因为这不管怎么说，我底子好，所有人这2个化了2次妆，这底子都是一个人，对，所以他能认出来我。对。那如果是2个长得很像的人呢？哎，可是我现在找不到一个跟你像的人哈，没法来试。跟你像啊？我都画了这么多了啊！我都画了，走跟你像去，走走，找跟你像的人。找个像你的还不容易？来，有我们化妆师在啊，我给你找一个啊。找。来，四老爷。2次挑战失败，宁远产生了新的疑问：如果是长相相似的2个人，人脸识别机器是否会认为是同一个人呢？他顺手拉来了一位现场工作人员，要求化妆团队将他和孙迅装扮成相似模样，来考验识别机器的辨识能力。这个突如其来的想法会给人脸识别机器带来怎样的麻烦呢？为了让大家更清楚地看到识别效果，我们找来了一台新的识别机器。这台机器的旁边就有一个小门，一旦识别成功，小门就会自动弹开，表示门锁被打开了。宁远把化好妆的孙迅的面部信息输入数据库，看看与其相似的工作人员能否通过人脸识别门禁。这是存上了哈。对。哎，这个不是输完了吗？咱们你再试一看，看他那个识别情况怎么样。哎。孙迅。哎，孙迅这门也开了啊。哎，说明是好使了，现在哈。来，现在就该换人了吧？换人。我让争点气哈。已经化好妆的工作人员站到了设备面前，与孙迅相似的他能够得到识别机器的认可吗？不行，失败。我们仔细观察化好妆的2个人，无论从脸型还是五官细节都有差别。宁远，你能找一对更像的人来实验吗？那肯定是，你看，第一
我俩就是肯定还是有一定差别的，尽管哈已经换了很多了，装饰一样。没错，你说咱俩又不是双胞胎，对吧？怎么可能？哎呀，我正哪儿想，这如果这化妆再不像怎么办？双胞胎，没错，那我就去找双胞胎。你确定你要找双胞胎？我确定。好吧。你在这儿等着。OK。您去卸妆，好吧？我去找双胞胎去了。哎呦喂！拜拜。拜拜。无论是化妆还是易容，宁园都没有找到人脸识别机器的漏洞。接下来的实验，他真的找来了一对长相极其相似的双胞胎。这一次，人脸识别机器能否分得清楚这对双胞胎谁是哥哥，谁是弟弟呢？人脸识别锁的唯一一把钥匙，是否就要变成2把了呢？宁园将哥哥杨林的面部信息输入数据库，他想知道与哥哥长相相似的弟弟杨健能否得到人脸识别机器的认可，冒充哥哥的容貌打开识别门锁。哎，这样我觉得应该在这之前让他先试一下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对吧？本人的先得打开。这个如果通过了话，哎呦呵，他立马就打开了，你看，好，这个是管用了，本人肯定是对的。那么换了这个长得十分相似的这个弟弟，是不是也能通过呢？咱们来考验一下，好不好？哎，别急呀，我这画呀，快准备准备。这一次，为了迷惑人脸识别系统，宁园又在现场给弟弟杨健点了一颗黑痣。这下双胞胎看起来更加难以分辨了。实验马上开始。来，弟弟。面对学校同学们人眼几乎50%的错误辨识度，宁园显得信心十足。这一次，人脸识别机器能经受住他的挑战吗？识别失败，请重试。在识别机器前，无论怎么尝试，弟弟杨健始终无法得到人脸识别机器的认可。他根本无法冒充容貌与他非常相似的哥哥杨林，骗过人脸识别机器。机器坏了，来哥哥的试。机器坏了，不信来，再试，哥哥再满足他一下。你看开了吧，没坏吧？这回服了吧？服什么？等我跟你说，别急啊，别急，我还留了一手呢。我跟你说，我那儿还有一个，我不仅有双胞胎，我还准备了3胞胎。等会儿啊。3胞胎。好吧。没关系，我们等着你的挑战。在我们肉眼看来几乎一模一样的两兄弟，人脸识别机器是怎么分毫不差地辨认出他们俩的呢？或许从两兄弟的照片里可以找到答案。我们随机选取两人面部主要器官的3个点，连成一个三角形，用肉眼难以辨别的细微差距，经过电脑对比，两人面部的三角形数据图形仍然还是存在着非常细微的差距。因此，即使面部长相如此相似的双胞胎，经过电脑数据对比，仍然可以很容易地发现这些细微的差别。像这样的人脸三角形数据，在电脑识别过程中可以有16万组进行快速对比，从而很快地将这对相似度极高的同卵双胞胎区分了开来。孙悦，怎么样？这是3个是吗？你从哪儿找来这么多长得一模一样的人呢？太费劲了。双胞胎挑战的失败，并没有打击宁园挑战人脸识别机器的积极性，他竟然找来了一组3胞胎姐妹。在这个年龄段里，这3姐妹是目前北京地区唯一的一组3胞胎。我叫李希，我叫李淼，我叫李晶。Hello。我就晕了。哎，这样赶紧来接受一下咱们机器的检测，好不好？站一下。你就比划一下，这是抬头。老二，李晶。李晶。老3。李淼。3个水。对。这样咱们就开始吧。那别，等会儿，我跟你说，我怕什么？我怕3个姐妹趁着我糊涂，然后蒙我，你知道吗？完了，这样，咱把那个手上都写上名字。好吧。为了确保识别结果更加准确，宁园让3姐妹在各自的手心上分别写下了自己的名字。很显然，她也分不清楚她们3个人到底谁是姐姐，谁是妹妹。那咱们现在可以来测试了吧？老大先来吧。好，试试看。李欣，你看这就过了哈，这一个不就已经过了吗？而且没有问题。好。谁？我来。2。好，我们看看啊。李晶。
我也过喽。好，没错吧？小宁文还有一个了啊，来。0秒，很清晰哈，还能把名字给说出来，你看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。人脸识别机器经过面部信息对比，仍然很轻而易举地将3胞胎分了出来。接下来，技术人员让人脸识别机器的数据库中只保留3胞胎中妹妹李淼的面部信息，剩下的2个姐妹将试着冒充妹妹李淼挑战人脸识别机器，看看能否凭借着自己与妹妹李淼高度相似的脸庞，打开人脸识别机器小门的门锁。识别失败，请重试。为什么？再来一次啊！再来一次。坏了。李淼是不可能的，你看都没有任何反应，还是失败，对吧？好吧，没关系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我，李晶。好，李晶，好，李晶。能不能帮他挽回呢？就看你了。好，包在我身上。行，那包在他身上，找他吧。哎，动一动，对。倒是开呀！动一动点，对，左右。识别失败，请重试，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！再试一次。对，你就喊我是李淼，我是李淼，我是李淼，是李淼。他都告诉你他是李淼，你就开一下。哎呀，识别失败，那不行，看来还是不行。不成功。怎么样，小宁，这回服了吧？长得如此相似的3姐妹，我们用肉眼都很难分辨出来。而人脸识别机器却照旧能够准确地辨别出她们的身份。一系列的实验都让验证者感受到了人脸识别机器识别速度快、识别精度高的特点。这世界上没有再比这再像的人了。那当然了，除非你找什么机器人儿，咱们这个3胞胎已经是最高级的。你又提醒我了。你等着啊，你等着，我去找机器人。这我要提醒他什么呢？这是。宁远带着3D 打印的自己的脸庞，来到北京理工大学机器人研究所。在这里，他找到了一个完全能代替自己行动的替身——机器人。能坚持多久啊？这个？这个目前我最高能达到200多公斤。200多？对，比我厉害。这里的机器人具备很高的行动能力，可以精确地完成复杂的打乒乓球动作。宁远决定亲自测试一下机器人的灵敏度。好，我出电了，出了。对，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我觉得灵敏度特别好。对。它能走直线吗？然后像真人一样？可以，前进、后退、侧行都可以。哦，那就行了哈。那我们是不是像你刚刚说的？我跟您介绍这个实验。我们一会儿啊，就想把这个脸放到这个机器人的这个位置。然后呢，让他去测试一个仪器。对，然后能不能通过我们的这个人脸识别系统，对，把它认成小宁。您觉得行吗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没问题啊。那这个怎么？咱们怎么给它安上？能不能把这个给它拆掉一部分？我们把外壳一部分拆掉。好，真可以哈。好。接下来，宁远找了一个旧的乒乓球拍，将3D 人脸固定到上面。经过一番改装，宁远将3D 打印技术复制的自己的脸安装到了机器人身上。这台机器人会主动走到识别机器前，完成识别过程。宁远真人的脸部数据事先早已经储存到了识别机器的数据库中。这一次，面对带着经过高精度复制出来的宁远脸庞的机器人，人脸识别机器会将它识别成为宁远本人吗？与宁远本人脸庞视觉精度相差不到0.1毫米的3D 打印人脸，能否成功挑战人脸超级识别设备？实验马上开始。就放这儿吧。好。我先试一下，昨天我这个数据。那没问题。好，来，接下来看你了啊！加油！哎，好有意思啊！
导演你们已经有了。停。哎，现在他的这个脸已经在里头，但是它完全是在扫描区域里头啊。对，但是你看都没有出现那个框。机器人按照预定的路线来到了人脸识别设备前，这一次，识别设备并没有给出正在扫描的反应，相反，面对这张和宁远看起来一模一样的脸，它竟毫无反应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我再上去再试一下。你凑到前面去试试。那个人效果很好。你看，哎，没问题啊。那个人效果很好。但是这个还是，这个我觉得我刚才这个脸都已经很狰狞了，他能。其实他的脸还是对的挺正的，就没有对的很正啊，对啊，对吧？原来这台人脸识别设备安装有近红外成像技术，近红外光可以穿透塑料、玻璃等物质，对真正的人脸进行成像。3D 打印人脸的材质为陶瓷粉末，无法有效反射机器发出的红外光。在设备看来，它的面前空无一物，所以无法完成识别。如果真正的宁远站在机器面前，即使在完全无光的情况下，也能够正常识别。所以在深夜或者是无光的楼道中，这种人脸识别锁仍然可以有效运行。我们进行了2种超级识别机器的人脸识别挑战实验。首先是人脸抓取设备，无论在学校走廊、地铁站、北京西站，还是过街天桥，人脸抓取设备都能够出色地完成识别任务，找出隐藏在人群中的宁远。电影中描述的识别场景，在现实中真的可以实现。然后，验证者们针对人脸识别锁和人脸识别门禁做了实验，他们成功地识别出了化妆和易容后的宁远，更经受住了来自同卵双胞胎和同卵3胞胎的高相似度人脸识别挑战。就连装有高精度3D 打印宁远脸的机器人，也无法成功骗过人脸识别机器。所有的实验让我们见识了人脸识别技术的神奇。各种不同的人脸识别设备以不同的方式保护着我们生活的安全。当然，人脸识别技术的应用并不止步于此。有一天，我们的人脸可以代替银行卡和身份证件，这将大大增加生活的便利性和安全性。这些功能极具未来科学的意味，也许这一天并不遥远了。怎么样？这回服了吧？哎，相信通过这些实验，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电影里的那些场景肯定也会成真的。